等了时间呢，台长呢再跟大家继续白话佛法的沟通。那有时候一个人我们说漏不能有漏这个东西非常可怕你一边在赚钱一边在花钱，有时候漏的厉害了，就等于花钱花的多了，你赚的再多你还是个穷人。所以一定要懂得要保持好自己的这个福报不要让它有漏福分要保护好而且呢要让自己的拥有的福分呢不断的增加不要去漏一漏你就出麻烦了，你就福报就漏光了。